领导各位贵宾以及咱孙昌乡的各位伯老乡亲，大家好！由孙昌乡小西社理事会主办的孙昌乡山东声望出游小西社特尼肯定调件客家文化现在正式开始，掌声有请调酒大锣鼓，奏响孙昌界祥瑞之声，掌声有请。We'll be right back.
唱歌迎新年，日头听响贺新春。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新长乡的白老乡亲、地瓜基村的朋友们，大家新年好！非常开心，非常荣幸，跟咱现场的所有朋友啊，如约而至来到咱金门的舞台之中。是啊，非常欢迎大家能来到由孙长兄小西社理事会主办的孙长兄山东小王出游小西社第二庆典调节客家文化的现场。大家好，我是金门的主持人秦浩，我是侯香。那就是讲呢，旺仔的车来代表着金门界主派方孙长兄小西社理事会的所有同仁，向现场的所有朋友拜年了。但是啊，向各位的高来表示欢迎个新时的问候，祝大家人新年快乐，新年吉祥。亲爱的朋友们，那么说回大家好啊。正你自己多一春，那么春天到来，春在到来啊，无计使人感觉了熏熏香味，黄梅复苏嘅一种黄勇嘅景象。那当然，今日是咱农历嘅正月秋节。哎，小香，我想问你一下，到正月秋节节日呢，咱大家人啊，钓沙有滴沙食素，你知未？钓沙嘅食素，我相信大家嘅人家家拢知，而且呀，今日嘅也家家拢有食。七样鸡了，无错，食七样鸡，相信大家人拢食了。但是啊，有一种习俗啊，你无答，什么鸡呢？金门啊，到现场呢，大舞台抢大戏，简单来欣赏精彩的钓鱼小品啊。知道环境呢，可能是咱生产乡是独特无二的。是啊。嗨，到此呢，我也为大家人送上美好的祝福，祝愿咱个朋友们，兔年大吉，身体健康，万事顺意。收到祝福，就先来送门家己，好冇？谢谢。哇，感觉金门现场呢，可能是人山人海啊！古别地方抬到了咱现场正道的乡亲伯老啊，凝聚到现场呢，可能心情非常的激动。经过了三年的磨练啊，可能是从来不可，我们能够如此开心健康的欢聚到一起。所以呢，我也希望借助金门这个门槛呢，为本次来上座西谷，那么西谷的咪该，我也希望大家能简单来随日听听。孙昌社区主席好，一家主家名欢乐。社区人民有家事，家家生活赛皇帝。新年新春新气象，顺托民风每名扬。宋王乐啊，新年家家徛大厝，正年金币正年补。收到祝福的朋友，掌声来滴个。在下，那么多是个充满着美好祝福的日子啊！今我们个各位领导与咱各位乡民朋友呢，花烛直灯，所以到咱今梦个这条门槛正式开启之中呢，咱也非常荣幸来邀请个是，邀请到咱个赵淑平会长为咱带来新春个第四，有请赵会长，掌声，恭喜啊！多谢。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嘉宾、各位伯老乡亲，大家新年好！几百年，我社会顺昌三中社员，出游自得，达处隆重肯定自己，我敬代表小西社，第二理事会。向大家表示热烈的欢迎，并致以衷心的感谢。山东省王朱生昌、后会彩球、林光光等密友合经公交引带，深秀的山道。接海来话，上南新两地无限从中华经验，生产后各社六年一届的定年庆典，
是我向历史悠久的传统活动，也是生产乡民对社会表达强盛心意和莫言报答。古迹定的历史意义和形式意义，本次庆典活动都广大企业家的热心资助和乡乡的大力支持，以人民年十二月初正式成立理事会，根据国情乡规习俗，理事会本着以爱国爱乡、丰富组织活动内容化、换创作为政策，制定了活动规划，明确三条方向，责任落实到位，切实做好庆典活动各项筹备工作，确保活动顺利开展。最后，预祝庆典圆满成功，恭祝大家兔年大吉，新春快乐，合家平安，谢谢大家。感谢赵淑芬会长的支持，等下也有请咱个啊赵会长来敲诈休息，有请。亲爱的朋友们，那么相信刚才的新春第一次呢，充满着一份温暖。因为到三年之后、六年之后呢，咱刚当花都花住到啊，一起啊，今晚咱非常欢喜来推广一些咱个冠名贺岁一家亲戚啦，用用。所以下面时间咱也来继续恭请个是恭请赵子强子弟为咱来第新春个第一次掌声欢迎，掌声。我请从头年的春天生产六广压菜，头年的春天让小塞下提向王菜，尊敬的各位领导，尊敬的各位嘉宾，尊敬的各位伯老乡亲，大家新年好。今年小塞下是生产乡三中县王出游的年，今晚是生产乡三中县王出游庆典活动的召集召开晚会。今晚的召集召开晚会是生产乡三中县王出游庆典的重要组成部分。现在，请祝福我以该人的名字代表东昌村委会对生产乡三中县王出游表示衷心又热烈的祝贺，对再来参加今晚客家晚会的各位领导、各位嘉宾表示热烈的欢迎，对再来祝贺表扬的各位外宿人士表示衷心的感谢。领导们、嘉宾们、乡亲们，今晚我们激情满怀、热情高涨，我们用骄傲、骄傲走出对生产乡三中城湾出游庆典的庆祝的傲涨，走出小山下，创替当今对乡生产乡三中城湾出游强盛的盛景与盛心，走出生产乡七下乡亲团结友谊的音符。领导们、嘉宾们、乡亲们，今年生产乡三中城湾出游参演多种形式的庆典活动，强盛的祈求三中城湾出游，保佑咱国泰民安、下境平安、万事如意。谢谢大家。感谢赵子强自己的支持，谢谢啊！然后请自己来啊，敲诈休息，谢谢啊！是啊，咱今晚的晚会哈，可说是非常精彩。
有来自南界，邀请到南界名家名曲票，但是有人经过钓到团界老师们为南界钓曲真件创听的伴奏，还有南界沙头十几团啊，包括南界水果文化团队有限公司等等，多姿多彩。是嘅，所以今晚就是精彩，一定特地让现场嘅朋友们共同来驻足期待。当然，今晚嘅天气虽然有点暗啊，但是感受到了让现场每一个朋友嘅这种热情。所以呢，我希望把最精彩、最高质量嘅节目来一听现场咱归乡嘅白老家乡亲。是啊，喺到这个吉祥嘅时刻呢，让必须来分享咱个调节个开场戏，咱个吉祥戏《惊社会》，又请出咱个名家邢瑞光老师、贾勇老师为大家人带来掌声欢迎，欢迎。Stop!
刚才啊，咱最高的咱金马啊，有邀请到一组重量级的嘉宾，幸好你来透露这个。是个，人家行起就吹高手，那么抢客一张也着吹高手。莫金梦啊，非常有闲个来为这个邀请个是来自咱广东赵家营副院长，也是咱国家文化奖个得主。赵以芳老师也亲临到指导，所以到我的时间呢，也将咱广东邀请赵老师咱精彩相会。赵老师为咱带来的开幕是《东吴公主双等芳心强模英雄行》，掌声有请。大家新年好，非常欢迎来咱孙长乡，甲大家花烛一顿，睇到这三个白老乡亲切热情，非常欢迎。就是讲呢，我祝咱大家新年如意，新年好运亮亮，喜事多多，大家吉祥如意。坐下。哎呦
谢谢大家。也感谢咱现场所朋友们热情的掌声。哎，香香，你发现了不？今晚现场用四个字来形容嘞，就叫咩个不？难山难海啊！听到大家咱个心情非常个澎湃，非常个激动。那当然，到咱今晚个舞台，可能是熠熠生辉，非常个光彩啊！但是今晚个舞台之上呢，盛大挑战，撼动古川。那么这个整大个就是咱调节适当个欧明，那欧明个掌声可能非常个特别哦。是啊。下面呢，请大家欣赏的是《四江闹花灯》双灯捧灵牌新杯香，由咱来自金玉的名票吴瑞兵为大家咱演唱，掌声欢迎！欢迎！
在街有如姐姐娘，一直好天捏水来，一直好饿捏回家，一更将身捏苦嘎，一块多白没事不讲，一心又聪明外乱，一心强娘你入乡，岁月悠悠水流醉台湾之后花梦遭殃，醉呀是干不遭不亮，一脸梦靠梦枪，只身做白娘娘，我靠你我靠枪，我靠双手我靠娘娘，谁做啊每一位嘉宾，每一位老师，为咱带来个精彩，拢是对大家向向前个吉祥甲欢喜。是个，那么呀，相信咱金门个每一个朋友都上麦之当呢啊，感受到啊，了一份满满个祝福，加满满个啊，调节个艺术个魅力。等下咱兄弟朋友们就在呢啊，咱个上麦也有一张非常精彩，不断咱个调节，欢迎请来了咱个调沙小兵个歌星、超星，欢迎沙头啊，十几团个各位老师将一有滴个带来精彩上麦。所以呢呀，请咱兄弟个各位朋友继续个。锁定舞台，继续来啊！听兴每一份精彩。那民间人继续来邀请的是来自咱山头调节一团结千年优秀演员邓海杯，为咱带来的曲目是《热可爽等面对状态暗香糖》。掌声有请，有请。Thank you.
首先啊，海贝个影响咯，海贝也是咱啊，山头就个一团个傲气之秀。是啊，下面咱来请出来自金耀个两位名票，
唐香诺、唐香妹。诶，听到这两个名字啊，只是抓了这个字，那么也代表着真多位啊，是艺术上的低音，也更是生活当个清者妹。我直升直大，今晚为大家带来咩精彩唱段？由于咱带来个曲目是《羊奶布儿小白菜双段》，唐王词歌龚凌星，掌声来欢迎，欢迎。Oh,
这些前面梦那么戏剧舞台有非常在动人的故事啊、比如那戏剧舞台经常推开是那个才子的家庭配，我的名将那来分享的是西乡吉之当出演跟张强之当的这款故事，就将那接下来欢迎名家李恒俊光老师那带来一曲疑是逆境来，掌声欢迎。
梦的梦，你现在想了很小改是由孙长兄小三峡历史会主派的孙长兄山东小王出游小三峡第二肯定调解客家文化。我下面将咱继续来分享的是精彩雕刻，有请出优秀青年王因光临，为咱带来雕刻刚才选曲潘清南，掌声欢迎。青囊啊，随风行。
坐下。亲爱的朋友们，咱道家有一句话叫做“无抽不生气”，咱抽有好多种，例如塔耳抽、老抽、行沙抽、软抽等等。接下来爱多为咱大族来个知识群呢，是咱个有关老抽的戏，叫做《道公生子》，由咱个在名飘游银行地林优为大家咱演唱，掌声欢迎。道公未知家乡情形，别后更款如何？你提起这届好家难提耍，却是为何？大官难啊！
响，你听见。我将三年所生你的孩子教会了，哎呀，三年所生我的孩子家，
在下内界昆清人诶，前面问那么金梦这个舞台可能是摧残星空啊，雕刻缤纷。那我也是刚将咱继续来邀请个是咱雕刻明星刁宜芳老师，咱带来个是雕刻红山绿白个双刻三口秀，让咱掌声欢迎。
谢谢大家。谢谢咱老师精彩的演唱。今日咱这个舞台上可说是精彩不断，好戏连连。接下来继续为大家咱听戏，下面咱来请出名家谢阳老师、邓水白老师，两位为大家带来一曲《包公背青霜》等，钟声所捏，色雷听，掌声来欢迎。我你忠心呀，说你色雷听，化灰不Oh!
黄河万恶数命当啊，这这转转这样呀，那转那样不是为民得害，还快人心肝靠地荒，河南当长子的无敌王。谢谢，谢谢。且不问那么中西文化、西西文化，那是咱中华民族嘅啊文化嘅啊重要组成部分啊。那么相信啊，咱家庭嘅和谐呢，能够代代嘅促进着咱社会嘅和谐。所以呢，老家从小呀啊，家乡识得个家好，尊老敬乡呢啊，也对咱嘅社会嘅和谐起到了重大嘅作用。因此，咱落来时间刚当来学习呀，刚当来欣赏到一个啊，古咱中华。民族传统美德的小品叫做行孝。那等下到落的时间，恁咱会啊非常有幸个邀请到了咱个调山超车歌车团队，为咱带来一个小品。那么究竟伊是伫点？刚才到怎么开始个时间已经为大家已经晓了。所以呢，到这个时间，咱刚当来邀请个是咱个这个团队。我在那个桌子来邀请，好冇？该地点，来三、五、四，时间，请咱就先来欢迎水果兄团队该水果兄张三老师，你们欢呼，是一帮老师，四位强强良好，有咱多来一个惊好个精彩小品，请咱简单，所以鼓掌，好，很像，恶搞。叮咚，叮咚，来哦来哦，弟弟啊，说跟我，哦，加崩了，说阿水也到来不？哦，老水啊，喂，老水啊，来咩？哦，阿崩来哦，崩啊，水啊，走，老水啊，你老去冲泡呗，我来去洗个碗，喵喵喵，老婆。你去后背个跨越，你去台电视，哥妈话来睡住吼。哦，叫我嚟住，来去洗个衫。喵喵喵，老婆啊，你去后背跨越，你去台电视，哥哥衫话来睡，睡就话来捏。罗崇丹。哎，好好好，我老婆你行好啊。哦。水呀水呀，你是鬼需要做呢？要硬吼我。你冇就想到我大以后再回，你咪也是大以后再看老。来来，俊呀俊呀，我懵了。咱可是兄弟。你是老打架个，通过此事个唔知得你咱情当条口啊。要你几个我就放心。今次个爱求你件事。咩事你打？只件事请路边小吴听，路边小吴就来小吴，路边小吴你啊就来小吴啊。哎，崩啊崩啊！我才求你件事 ，Miss， 我求到你买个我着急一点 ，Miss 都后悔。放心放心，今日不爱跟你着急 ，Miss 你打。想爱跟你着急也袂行。就来大水行你自己下翻了做你去。哦，不是袂行啦，想到跟你只要说一句。乐大咪个，叫你老婆一句。救王老婆整的，系啊，你老婆来救我整的啊！注意啊，我冇无老婆啊！你冇老婆，你做来我靠个人耍救老婆啊！你听我讲啦，我妈病鬼你，你阿妈病鬼你，我落在王老婆又唔是卫生，又唔是护士，哎，我去佮吊威，还是去佮拍菜咩？你听我讲，我妈最大个心愿，只要替我娶宝生囝，使得我哩值得人陪伴男朋友，所以过去我就拍电去老娘。便宜老娘的陪我，老娘听了欢喜到都唔对。所在今日拍电话来，叫咱爷就叫人来帮伊讨的。我是招生啦。哎，春爷你就烧火啦。哎，峰啊，咱来参赛。好好好，你去个帮咱招。帮，
咱工地里咱迄群人咧，我较认识啊。哎对，阿明伊老婆趁钱无事，踮到白马家，你接伊去就好咧。阿明伊老婆，哎呀，哦，阿明伊老婆熬成每月60大寿哦，无只算我妈怒火的啊。孙爷，你是小夫人啊？哪里个白人是嘛？孙爷，小夫人啊！哎，不嘛，你阿兄食到少聚会，娶个某个死别艰苦啊！你还是当当个少阿姐。孙爷，你都当做少夫人，我个人品不是信得过。哎哎哎，你个人品我信得过，是当你做我来有不良的记录啊？咪个，我到你是了不良记录。太屌了！一咪个不良记录，你打？不买啦！孙长兄系乡亲伯老，就块小嘴当个大料，你小女婿啦！做你敢敢打？你硬得我打？做你打？好，我问你，你到我那路，我就再敢回去哦。喂，孙兄，遐人遐吃荤人，荤家点滴回去无烧无烧，要煞起了惊。哎，是啊，我老婆接你了，你敢当无烧无烧，扛了惊啊？咪。对呀，你是小伙子啦！来啦，你个笨蛋笑啦！我哦对啊，我就做你阿兄同意，我还唔知你阿叔下同意。我同意，这件事啊，我同意。你老婆你唔知人地过来地过。老水呀、啊，我都帮来拢听到，你个人啊，做你好就算。我个人做你啊。你咪的哈，你骨你双卡拔掉。错，唔是双卡，是假卡，直接打做直伤。你去年只脚拔掉，哎对，阿翁在摇落去摇落落，你唔咪得哈？六六周年啊！阿翁在开只脚后，咱摸着来去来烧火，做着戏半夜马桶，骗伊老人家欢喜嘛？翁啊，我跟你来去。傻，白咪话我就卖打，再下再下。哎哎哎，你当然你就再下哩。孙呀，阿叔当摇啊！我当的就当摇哩。哎好好好，呀，往里就来去啊！哎，莫，做不来去。你来去做呢？啊，我来去只头又给凉掉哩嘛！再来去，再来去。孙呀，你是唔帮心玩啊？啊，贵那老兄弟打这出戏，咪做得唔帮心了。哦，遐你是唔帮心玩呐？唔是唔是，老怕你咪误会，老怕你咪哦掉。你这次没打去做出去骗伊阿妈欢喜，我是给恁较后生当个做票务球啊！阿公啊，我来给恁当导演，我来给恁阿妈介绍到我给恁吃苦咗。春兄，你这个人当个调，那个差唔多。还不是要拿我啊？咪就是，你说到我，介绍伊老郑。老，你我那个关系介绍我介绍小白个就是。一个老实是老实，是那老实啊！当来去了，你是来乡里头个党，啊是来市里个党啊？买咯，做普通看我只头又见了一条，我来乡里头当，我当个就差。哦，买，这块，翁啊，伊阿来去，那就该来去，来去，来去，来。做你。遐睇下去了，你是无洗刷刀个啊？我拢无洗刷刀个。遐就惊。来惊。来去。阿晴。翁啊，来去。来去。惊。当个。唔免啊！你做赔钱赔，你做少些事做呢？我冇是说认识只啊！你认识只冇就照顾我个感受只个。哎呀，你只系个老职务呐，冇啊，个认识只，职喏，老职，呀，当诶，冇，我个是硬，咬着碎板铃铛。哎呦，我金姐啊，该是过欢喜咯！我老家我大，伊差不多两朋友哦。金姐个即好，我就拍电话叫我老大就叫来我台。哎呦，大经理33，我上烦恼个呀，就是伊我袂娶某。哎，你想个啊？金姐那是叫来我台，马即就定亲后日，过门大日就生老囝。无这么，对啊，妹妹来杀我点面个两粒卵，等下伊来啊，只好分伊只，对。啊，得搞哦！
俊兄，遐倒是专家。我点票啊，哥。哎，好好好，我给你打个车。那是酒，哎呦，酒啊，酒啊。嫂，遐倒是专家了啊。但买点叫阿嫂，叫名字好。遐我咧就叫了做阿东。老陈啊，我走你。要让主席来喝啊！进进出出出入入，哎吼！妈，邓来哦，邓来哦！好，来了！妈，邓来哦！妈，人哦！妈，邓来！妈，你头我叫爹邓来，自家介绍男朋友叫做阿东。哎呀，你好！阿妈，你好啊！你好，你好，好，哇，是啊，老姐。哦，老姐。你侬那是我介绍小白啊。你唔知你小上海妹，今日啊，我也是唔同意。你侬那啊，足足无变转来。哎呦，死咯！老姐哦，你是往来个大眼睛大白人，在下你。妈哦，哎呦，光脚就全没见。你好，卖啥西刀喂？我老婆啥西刀喂？我眼就自我介绍了，不当你当我西山了啊。当哎，就徛。当哎，来走咩？来走。啊，你话来就徛。哦，我啊，来走，徛。老姐，你自己来走。生来够贵呢，名家一一百百呢呢，恁同一个道呢，这个腿呀就再大生大波子啊！不过咱们阿妈做着个梦啦，妈梦着咪个？哎，梦着哒，你交个新妇嫁来阿妈腿，生来够啊百百呢呢，名家一一就会腿着当，哎呦，就跟我咱们梦着够兴个百百一样啊！妈。忙到跟婆爷个，哎，做你的婆爷，遐个今日唔是叫阿东来哦嘿，哎，就是无忙到阿老侄来听。哦，下面你请哦，要找去帮助，这个叫做传教嘛。嗯，嗯呐，等下，遐个老人当电视小八卦大。我忘啊，系啊，忘电视小白啊，忘，老陈啊，来这里，忘电视小白啊。哦，遐这只国庆，伊来我左溜溜啊，解拍，你非常喜庆，你有咩做拍？对，妈，国庆小白啊。哎呦，等国庆小白够大，冇就咩咩叫来啊，妈汤。妈，遐个始终叫等下来半日汤，冇也袂够忙。哦，遐个是啊。遐呢，对住我条嘅感觉在先。感觉是。你那我条个感觉袂好啊。袂好。袂好，六九岁嘅感觉在先啊。这种嘅感觉，皆是朋友，唔是某，唔是翁，只手摸刷空。哎，也袂好嘛。我做你决定婚嘅车车你啊。车。妈哦！我专叫人等下来帮你推，要你推到往哪能车车？系啊，你遐不是着当面先帮你推？哎，有耶 ！No 啊，进门来帮阿妈推，咔，进门。老这个，做你。我妈搭着进门帮你推哈。你阿妈搭进门一推，你问我做你，你那么就问伊呐？大家人你的爱情喂停啊你是我吃过啊他真什么叫你金金啊老姐哥还有人姐妹你做不好啦阿姐啊人家后生看来不要紧张老姐啊现在33后辈后生的啊33就做你将自己87就死定哎呦老姐啊为什么是先打我要打就做你打我老人身体你不就好不得就打什么这个有个孙子来抱呢哎呀是啊
哎，小姐，哎哎，你今朝来欢喜？哎，欢喜！新妇嫁你也退掉，退掉了。哎呀，他好，他请了五十人睡觉来，可能来。哎，莫，老陈，莫，那陈陈，莫讲，我今咩有事做嘢？老陈，那陈陈，老陈啊，老陈，你啊，你莫紧张，我来个老陈，好。哎，叫你莫打架干什么？老陈，哎，哎，六十哈。老师啊，坐了水凳，我今咩啊来就吃，吃了叫阿公在我凳住吼。老师啊，有事坐了水凳，吃了我再再凳来去就。老师啊，老师啊，我跟你打，今咩那是较暗，就老姨来招咩个姨，你放心，放心嘛嘿。老姨来招姨，你叫我放心嘛，我直接来坐。好对。我跟妈没有事，今天没事。我没事呢。没事没事。我没事走。哎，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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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等会，王阿本对你没毛呐哈。好呀，好。哎呀，好做你点好么做阿姨啦。哎，对对对，等水叫阿妈。妈。哎，叫什么就对哦。没有，这不会做钱啊！来来来，等会阿妈给红包去了，这个叫做见面礼。莫莫莫莫，妹，北京叫人做礼貌啦，这个就巧，人家请来你去，这么有主，结果就你闺蜜啊，阿姐会给金啊、银啊、隆重落来。哎，我卡住啦！啊啊啊啊！哎呀呀呀呀呀！妈，做你，卡住我莫个妈团布了噶，那这个团布新布噶。啊，阿妈团去，我团去新布莫买单。我莫在陪婆闹这点啊。遐你准备陪着久啊？母啊，我跟你打哈，我就团点当哦。你什么事耍来呀？会，当哎，当啊，来来来来，收起收起收起，我跟你打。哎，妈这着，妈这感激好，我这样甲阿母来去您来个提亲。妈，妈这无病。哎呀，就无病啊！妈这我大家生日来要搞回来啦！大家，哎呦，妈妈妈妈妈妈妈，这还家己打票出哦！哎呦，您您究竟那是做你妹多？妈妈，你听我，你听我，我滚了，跟你阿妈打清楚。我妈。你都别生气，我明早去啊水下来，请啊水下红姐来烧我做着去，骗你欢喜。我会知你最大的心愿就要替我娶某生囝，是啊，我都无缘娶个，我就娶个有病惊好了，有病顶对了个阿妈。No 啊，阿妈袂生气。阿妈是希望大屋家情人好来伴侣，好好生活落去。妈，不嘛，起来，看你兄贵的。啊，这。妈，你莫生气，阿母是个大孝子，我就算咱有病插着这个兄弟，该是我三生有幸啊。不嘛，莫惊，你兄娶的某可能。啊？哦，莫笑那大胆啊！你阿兄介绍个老婆，我阿妹嫁互你做。你阿妹个囝么闹火哦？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有大胆，有大胆。我阿妹遐厝边，就只阿妹搬厝，了伊厝边许个肥肥腻腻、三毛大大阿妹，套着了就叫妮妮，套着了就妮妮。那么，遐个是白一下。妈，我着。哦。了伊阿妹话叫妮妮，了伊阿妹话叫妮妮。我只白人囝真好啊，你阿妹。一二年，一养着你啊，二年，二年来二年去，你就好做你了。妈，你放心。哎呦，放心放心，我哪有病插着你招呼的朋友，我两老婆我好照应，我也好放心噶。老陈啊，你自己啊，姐啦，是呀，你莫落叫老陈。哦，俊呀，哎。哦。谢谢。哇，非常感谢各位老师精彩的表演，大家能好听阿么？好哇，我听到台下个阿叔、阿姨、阿弟、阿妹，个个拢笑呢，嘴夸夸呢，支持呀。还是啊，咱今后呢是咱个东华传统美德，希望大家能是同水学起，同水来加油。
希望大家也是从小片段能学习到从当代内容，只要人能继续来欣赏精彩的雕刻，下面能来请出来自广东百花雕刻团的千米银王邓小凤，为人带来一曲《豆杂鸟双凳》《小麦芋凳》《鹅同巢》，掌声欢迎。夹子羹，天霜地霜，
谢谢。前面梦到好客有跳耍落来继续为大家点播，下面继续来邀请双头正月钓钓通的高师傅为咱进行全天的拍照，下面也将咱来邀请高来自金牛界知名票友邓向美为咱带来的是钓客花尖记的选客金宵港顶山海面，将咱掌声欢迎。Oh!
哇，小香啊，咱新真个是新年新气象哈，喏，高脚哇，天气有点硬，咱现在屏幕已经落几条。集体的那个啊应酬啊，所以呢，我相信咱金门嘅每一个荧光老师啊，都希望把最精彩嘅节目来弘扬本人啊，归乡嘅各位伯老乡亲。是啊，天气呢虽然是非常硬，但是我睇太阳嘅光线嘅热情一点拢不减。是啊，那么就目前三年以来啊，其实对我们嘅大概都是啊感慨良多啊，因为啊，有咱生命的保护啊，咱终将是克服了啊，等等的困难噶挫折，终于到啊三年之后呢，咱可能是定江了啊，这个啊美好的明天噶未来。所以呢，今晚噶咱现场嘅所有朋友呢，花出一顿咱嘅感恩啊啊，咱这个生命嘅保护，叫咱了啊全国啊各地嘅啊抗冷安冷。所以我相信啊，有强大国家，有大家咱个旺盛之心嘛，咱一定能够克服定定的困难，迎来美好的明天。同时啊，金门的每一首调曲，每一个精彩的节目，都希望咱现场的所有朋友能够听得心情高兴。是啊，接下来爱为大家带来个几个曲目呢，是咱获得梅花奖的节目啊，是。丹沟公主，接下来咱来请出刘玉煌老师、邢瑞光老师，两位名家为大家带来一曲《十里相思口短腔》，让咱热情掌声欢迎两位。
何时天香当中我日抓故事结作两茫茫啊啊啊多少英烈
在下两位老师精彩的演唱，虽然迎春来，希望能通过调曲唱出一份吉祥甲如意。接落来，咱会由林优为咱带来一曲《金兄随爱何随来》，掌声欢迎。在下林优的演唱，下面将咱继续来分享的是由千年优秀演员陈海波为咱带来的一曲《我本五百一转两》，将咱掌声来欢迎伊。
多谢康青的演唱，下面咱来请出邓小凤，为咱带来一曲《胭脂好爽等夫妻恩爱百年香》，掌声欢迎。
这些啊，那么今次将咱来邀请的是名家名票强强两下，为咱带来的是调节此风走过的选曲《吹秋棒时刘芳明》，将咱有请出银行的先生甲邓菊白老师，共同为咱带来，将咱掌声欢迎呐！你讲到点，你讲到点。寂寞秋风感
像咱人光个，到那个雕刻雕雕甲那个雕山小兵王那个精彩十集之当呢，咱感受讲了啊，心爱一日一份心爱起翔。我希望啊，由各位名家从咱山头前过，就到通老师简单两秒的带咱个精彩什么，到此就圆满结束了。等将妈妈熬美，已经精彩当妈，顶台就带给咱简单个产品，将咱妈妈七点半。